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孟小米。在湖广那边遇到四季大风，该如何处理？这里是中国新疆的布鲁讷，感觉我马上就要起飞了，只能用后背把它顶着，看能不能坚持到天亮吧。遇事不要慌，保持好心态，相信爱笑的女孩子运气都不会太差的。喜欢我的话，点个关注吧。感谢大家了，祝我好运吧。